江哥，你真要去边境线上当战地记者吗？可是你去了之后，嫂子要怎么办呢？”听到宋皎皎的名字后，江逸晨有一瞬间的怔愣，无数在一起时亲昵的片段从他的脑海中划过，像是有一双无形的大手在揪起他的心脏，让他心里酸涩的生疼。可是沉默过后，他还是点了一支烟，重复了自己刚才的选择：他的事我自有安排，别问那么多了，去执行吧。哦，好的，江哥，那我在这边布置，半个月后直升机会去接你。挂断电话后，江逸晨靠在沙发上，目光深沉地看着最新发布的娱乐消息。繁星娱乐重金打造爆款电影，一众老戏骨为新人魏淑兰作配，如此大手笔力捧一个刚出道的新人，魏淑兰究竟是何背景？微博上关于繁星娱乐这次大动作的讨论也很多，不少路人都在猜测魏淑兰和繁星娱乐背后的关系。魏淑兰不会是隐藏身份进娱乐圈的某家太子爷吧？不然繁星娱乐怎么会下血本去捧一个名不见经传的新人？太子爷不一定，小白脸倒有可能。魏淑兰那款还挺受豪门太太和千金小姐们欢迎的。这条评论很快引起了许多网友的关注，江逸晨也用小号给他点了个赞，因为他比任何人都清楚这条评论所说的无比正确。魏淑兰的确受豪门千金的喜爱，而繁星娱乐此次的大动作也正是他谈了7年的女朋友宋皎皎的手笔。为了把魏淑兰捧上顶流，在商场上一向锱铢必较的宋皎皎竟然如此不计成本的付出，这份认知让江逸晨再次陷入了沉默。他疲倦地关掉屏幕，皱着眉头闭上双眼，手中的烟点燃了却未抽一口，直到整支烟燃尽，江逸晨才缓缓睁眼，随手把烟按灭。他想，自己和宋皎皎的这份恋爱大概是走到头了，又或许从一开始，他和宋皎皎的相遇便是一场错误。大家好，开始今天的分享之前，希望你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内容。江逸晨是在7年前认识宋皎皎的，那时他作为雇佣兵在经国执行任务，蹲守在酒吧等待目标出现时，他看到了如同小猫一般的宋皎皎，年轻漂亮的女孩瞪着灵动的双眼，好奇又吃惊地打量着酒吧中群魔乱舞的场景。因为过分惊讶，他微微张开了嘴，倒吸一口凉气。江逸晨就是在宋皎皎的这个动作后，对他产生了兴趣。两人的眸子隔空相撞，四目相对时，宋皎皎的眼神颤动，两抹红晕不由自主地升上脸颊。他仓促地偏过了头，不再与江逸晨对视。江逸晨觉得有些好笑，小姑娘胆子还没猫大，居然也敢来鱼龙混杂的酒吧长见识，真不怕被人吃了。刚想上前提醒1、2，他蹲了许久的目标出现，江逸晨只好作罢。等他结束任务回到酒吧后，果然没找到宋皎皎的身影，心中生出些许遗憾，随后是自嘲般的释然。江逸晨想，自己大概是疯了，才会觉得小姑娘会为他停留在原地。摇摇头，准备离开酒吧，却被人从身后拍了拍肩膀。电光火石间，江逸晨飞快地转过身去，小姑娘娇俏的面容映入眼帘，她有些害羞地低着头，因为紧张，她的声音甚至都带了几分轻颤。你好，你也是夏国人吗？我可以和你认识一下吗？呵，一只胆小的都不敢与自己对视的猫，江逸晨在心里想，可他偏偏又有勇气站在原地，愿意去等，去赌自己还会不会回来。那一刻，
江逸晨沉寂多年的心轻轻颤了颤。魏淑兰带资进组的消息在网上还没发酵半小时，宋皎皎的电话便打了过来。她的声音一如既往的清脆好听，又带着和江逸晨相处时的微微讨好。哥哥，网上的那些言论你千万别相信，公司捧魏淑兰只是出于战略考虑，没有别的原因。今天是我们恋爱的7周年纪念日，我快点把公司的事忙完，中午我们出去吃饭，下午再逛街看电影好不好呀？好久都没和哥哥约会了。不等江逸晨拒绝，宋皎皎就语气憧憬地规划起来。最近公司上了一部新电影，底下人跟我说的时候，我就想和你一起看，结果这段时间太忙了，一直没空。正好今天是纪念日，我们去看吧，哥哥。还有，有家新开的火锅店，据说味道不错，我让助理提前预订个包间，吃完饭看完电影，我们再去抓娃娃吧。我每次都抓不上来，只能又要靠哥哥出马了。宋皎皎絮絮叨叨地说了很多，江逸晨一直耐心地听着，直到电话那边传来敲门声，有个男人的声音插了进来：宋总，中午我想请您，再往后就听不清了。应该是宋皎皎关闭了麦克风。过了几秒，宋皎皎有些紧张的声音响起：哥哥，刚才助理来找我汇报工作，那我先不和你说了，中午你直接去火锅店等我，我们在那里见面。说完，他急匆匆挂了电话，只留下电子忙音在江逸晨耳边回响。江逸晨在这一刻突然无比清醒地意识到，他捧在手心里养了7年的小猫是真的长大了，已经成熟到能在他面前自然地撒谎了。他走到书房，低头拿出之前准备好的7周年礼物，那是一本他亲手制作的相册，记录了这7年里他和宋皎皎的点点滴滴。许多日子里，宋皎皎总会窝在他怀里抱怨：哥哥，怎么每次都是我在说话，你在听呀？你的话真的好少，我都不确定你愿不愿意跟我在一起了。说着，宋皎皎伸出双手，揪起江逸晨两边的脸颊：哥哥，你笑一笑，你长得多好看啊，为什么不多笑笑？由于原生家庭带来的伤害，江逸晨很少会直接地表达感情，大部分时间他都是把情绪藏在心底。可自从和宋皎皎在一起，江逸晨便半是主动半是被动地改掉了很多原来的习惯，开始往宋皎皎的喜好靠拢。他翻开相册，看到照片中的自己一脸笑意，被抓拍的那一瞬间，他的口型还在对着宋皎皎说我爱你。原来不知不觉间，江逸晨早已不是当初冷心冷血的模样。想到这里，江逸晨的心中有些酸涩。7年前，宋皎皎被他吸引，飞蛾扑火般在海外追逐着他的身影。他和他穿梭过枪林弹雨，和他走过荒芜的沙漠，和他见识过在底层贫民区的人情冷暖，和他经历了风风雨雨。终于，江逸晨舍不得娇滴滴的小姑娘再跟着自己受苦了。他退出了自己一手创建的雇佣兵团队，跟小姑娘回国，陪她在国内平淡安稳地过日子。江逸晨对宋皎皎很好，在他父母双亡，差点保不住公司时，挺身而出，拿出自己的财产帮宋皎皎渡过难关。每一次宋皎皎快要撑不住时，都是江逸晨陪伴在他身边，为他遮风避雨，给了他喘息和放松的空间。宋皎皎就像江逸晨亲手播下的一枚种子，从稚嫩走向成熟，含苞欲坠的开放。但是不管宋皎皎在外是多么雷厉风行的女总裁，回到家里，她还是像以前那样乖乖地趴在江逸晨怀中，做他听话的猫。7年如一日，就这么转瞬即逝。
就在今年，江逸晨做好了结婚的准备，通知了海外的所有朋友空出时间来参加他和宋皎皎的婚礼。结果他发现宋皎皎精神出轨了，他忘了把微信退出平板，屏幕上还留着最近一次他跟魏淑兰的聊天记录。魏淑兰，姐姐，谢谢你为我投资，我的经纪人对我的脸色越来越好了。宋皎皎，乖，有困难就朝我开口，姐姐帮你解决。短短的几行字，看得江逸晨心里刺痛。正巧宋皎皎发来消息：哥哥，你在火锅店了吗？你先点上菜，我一会就到了。两相对比之下，江逸晨只觉得荒谬。在他面前柔弱可怜的小玫瑰，在外面居然也成了别人依靠的大树。这事情多么讽刺又可笑！既然他喜欢享受奶油小生的追捧，那就让他一直享受下去吧。而江逸晨自己会转身退出，即使出发的晚了，江逸晨还是比宋皎皎早到火锅店。他点好他爱吃的菜，在包厢里又等了1个多小时后，宋皎皎才面带歉意地姗姗来迟：哥哥，公司突然有点事耽误了，抱歉让你等了这么久，肚子饿坏了吧？我们现在开吃。宋皎皎坐下后，看着桌子上摆满了自己爱吃的菜，甜蜜地朝着江逸晨笑了。哥哥你真好，每次都记得我喜欢吃什么，我真是一点都离不开你了。跟哥哥在一起好幸福呀！汤底一直保持着加热状态，涮进去的肉和菜很快就熟了。宋皎皎拿起勺子捞了满满的肉，自然地先放进江逸晨的碗中。哥哥你先吃，肉刚捞出来，小心烫。吃饭期间，江逸晨的碗只要空了，宋皎皎就会停下吃饭的动作，起来给江逸晨添菜。吃完饭后的倒水和整理衣服也是，宋皎皎都先一步替江逸晨弄好，不让他动手。用宋皎皎的话来说，就是哥哥在大事上照顾我，我在小事上照顾哥哥，我们是最互补又合适的一对恋人。这些明明是他们之间保持了7年的习惯，可如今江逸晨感受着宋皎皎的动作，却并不觉得快乐，甚至每当宋皎皎在他面前伏低作小一次，江逸晨就会想到他和魏淑兰的相处状态一次。到了电影院，宋皎皎没有包场，想和江逸晨像一对普通情侣那样约会。江逸晨本就不在乎了，自然也不会拒绝宋皎皎的小要求。买好爆米花和饮料，跟在宋皎皎身边进场。他们买的情侣专座，坐下时，旁边有2个女生惊讶地看了他们一眼，凑头窃窃私语：这2人不会是明星吧？男的高大帅气，女的娇小漂亮，跟小说里的男女主一样。他们之间的小细节也好甜。走过来时，男生一直落后女生半步，隐隐呈现保护姿态。女生回头看男生时，眼中也全是信赖和爱意，真的好甜啊！宋皎皎听到了，高兴地勾起唇角，在女孩们的注视下，凑到江逸晨面前，突然亲了他一口。旁边响起小心压抑的兴奋尖叫。宋皎皎笑弯了眼，右手食指勾着江逸晨的掌心。哥哥，他们都在说我们好甜，我也觉得我们的恋爱好甜，和你在一起就超级甜蜜。江逸晨迎上宋皎皎亮闪闪的眼睛，伸手摸了摸她的头发，但没说话。宋皎皎选的电影是部文艺片，有些长，要3个半小时。电影播放期间，江逸晨观察到宋皎皎并不专心，经常低头看手机。在黑暗的环境中，宋皎皎手机屏幕亮了又暗，显得格外刺眼。或许是感受到江逸晨周身的气压有点低，宋皎皎有些紧张地揪了揪他的衣摆。哥哥，
公司那边总给我发消息，你放心，我已经跟他们说了，下午我要和你约会，不让他们再打扰我们了。他嘴上说着是公司的事，可江逸晨却知道，从上午的电话突然挂断，到下午的手机消息不断，真正打扰他们的从来不是公司，而是魏淑兰。但是他没计较，只是在宋皎皎紧张的注视下，又摸了摸他的头。没事，看电影吧。宋皎皎顿时松了一口气，如获大赦地坐好。看到江逸晨抬头看电影后，连忙给在手机上敲了一句话：从现在到明天，你都不许再给我发消息了，给我闭嘴！江逸晨用余光瞥见，在宋皎皎发出后，魏淑兰立刻秒回了一个哭哭的表情包，紧接着的还有一句话：姐姐不爱我了，姐姐只想着陪哥哥，心里一点都没有我。宋皎皎看到后顿了顿，犹豫了几秒，没回。江逸晨以为他终于能专心一点，陪自己过完这个7周年纪念日了，却没想到过了5、6分钟，宋皎皎坐不住的又拿起了手机，他的指尖快速在屏幕上敲击。姐姐今天真的没空，你乖一点，小宝贝，姐姐明天补偿你。刚发出去，魏淑兰秒回：爱你姐姐，你果然最爱我了。宋皎皎的眉眼弯弯：姐姐也爱你，明天你来陪我哦。说完，她小心地抬起头，在观察到江逸晨坐得端正，眼睛直视着正前方的电影后，宋皎皎连忙又低头打了几句话过去。她自以为瞒得漂亮，可目睹了一切的江逸晨却觉得心中千疮百孔，一颗心被揪得生疼。电影看完，江逸晨陪宋皎皎逛街，给她抓了想要的娃娃。回去的路上，宋皎皎叽叽喳喳地说着今天发生的趣事，像个小兔子一样围在江逸晨身边转。然而，不管他如何逗笑捧乐，江逸晨都是一副兴致缺缺的样子。宋皎皎察觉到不对劲，有些紧张地看了他一眼，小心翼翼地开口：哥哥，你不开心吗？怎么话好少？他眼中的关心情真意切，担忧的情绪透过那一双灵动的大眼睛，仿佛下一秒会跳出来说话。就像以往的任何一次那样，只要江逸晨稍微表现出一丝冷淡的情绪，宋皎皎都能第一时间察觉到，然后想方设法地去逗江逸晨开心。这次也一样，不顾司机还在前面开车，宋皎皎已经凑到了江逸晨的面前，牵起他的手蹭自己的脸：哥哥，你不开心的时候要跟我说，我会一直陪你的，我来让你开心。江逸晨顺着他的动作低头，眼睛眨也不眨地注视着宋皎皎的脸庞。7年过去，岁月并不曾在宋皎皎脸上留下什么痕迹，她依然活泼灵动，像个涉世未深的大学毕业生。她脸上依赖他的神情不似作假，强烈的爱意浓得要将人融化。可就是这样被自己亲手教养大的宋皎皎，竟然背着他在外面玩起了小男明星。想到宋皎皎前后不一的2副面貌，江逸晨怎么都提不起心情，就连哄他别担心的话都显得兴致缺缺。没什么，海外那边有点事要我处理，我在想事情。宋皎皎松了一口气，又有些不太相信地看着江逸晨：哥哥，只有海外的事情，你保证没有瞒着我别的？江逸晨揉了揉他的头发：还能有什么？之前答应过你的，有事会告诉你，不会再埋在心里，放心吧。宋皎皎这才恢复活力满满的样子，又抱着江逸晨的胳膊叽叽喳喳。回到家后，宋皎皎很主动地去洗澡，穿了一身漂亮的蕾丝睡衣出来。她柔软的身躯攀上江逸晨的肩膀，在他耳边吹起，发出暧昧的邀请：哥哥，今天是我们的7周年纪念日，晚上我们……宋皎皎全身心信赖地挂在他身上，
江逸晨下意识就用手托住了他的屁股，防止他掉下去。他对他的身体和气息都太过熟悉，以至于不需要额外的动作，江逸晨便对宋皎皎起了反应。可是下一秒，他想到了宋皎皎和魏淑兰发的那些信息，身体的火热瞬间退却，大手不着痕迹地把宋皎皎推到一边。江逸晨淡淡开口：“皎皎，你觉得累吗？”宋皎皎愣了一下：“哥哥，你在说什么？”见他不接话，江逸晨继续问道：“在我面前，你总要注意我的情绪，压抑自己，当个弱势方。宋皎皎，你觉得累了吗？”大抵是江逸晨的语气太认真，宋皎皎霎时间愣住了，继而只觉得铺天盖地的紧张和心慌。哥哥，我怎么会觉得累呢？只要和你在一起，我永远都不会觉得累。哥哥，你别再说这种话了。我们经历了那么多，好不容易都要结婚了，跟你在一起只有开心没有累。宋皎皎语速极快地说了很多，像是晚一秒开口，江逸晨就会从他面前消失一样。他的眼泪都流下来了，将自己的头埋进江逸晨的胸膛，声音委屈又哽咽：“哥哥，你不许再问我累不累了，在你面前，我愿意一直当你的小猫，永远做弱势方。”看着宋皎皎拼命的保证，江逸晨沉默了半晌，最后叹了口气，什么都没说。他温柔地轻抚着宋皎皎的后背：“睡吧，别想那么多。”宋皎皎抽泣着在江逸晨怀中睡着了。梦里，他都牢牢地抱着江逸晨的胳膊，如同受惊的小兽般不愿意撒手。转到半夜，宋皎皎睡得安稳，脸上挂起了甜蜜的微笑，江逸晨却一夜都没有合眼。第二天一早，宋皎皎是被电话铃声吵醒的，他还没清醒过来，随意地转开外放，又在听到那边的声音后，猛地按下了静音，对上江逸晨似乎察觉什么的眼睛。宋皎皎面上划过一丝慌张，他干巴巴地解释：“公司助理找我有事，我先出去接电话。”江逸晨没有阻拦，任凭宋皎皎连拖鞋都来不及穿，急匆匆地离开卧室。他心里清楚，电话里的人不是公司助理，而是昨天宋皎皎答应要陪的魏淑兰。毕竟在一起的7年中，除了最近出现的魏淑兰，宋皎皎在江逸晨面前从来没有秘密，办公室随便进，手机任意查，就连所有朋友的联系方式都给江逸晨一份。她的姐妹也曾抱怨过：“皎皎，你不觉得江逸晨管你太宽了吗？健康的情侣关系哪有你们这样不分隐私的，一点属于自己的秘密都没有。”那话江逸晨恰好听到，正想着反思自己是不是管宋皎皎太过，让他没有了喘息的空间，就看到宋皎皎笑着摇摇头：“我没觉得呀，而且不是哥哥故意管着我的，是我主动把所有事情报备给他的。”姐妹们听后，认为宋皎皎简直是疯了，纷纷用怒其不争的眼神看他。可宋皎皎却笑得甜蜜，说这是他和江逸晨之间的小情趣，就算解释了，外人也不会懂。哥哥，我有事要去公司一趟，今天中午没空一起吃饭了。快速地换完衣服，宋皎皎丢下这句话，不等江逸晨的反应，便关门离去。看着轰然关闭的房门，江逸晨在心中嗤笑一声。当初说的话还历历在目，但是说话的人已然变了本心。既然宋皎皎想要自由，那江逸晨也不会再为他停留。这一整天，江逸晨都在家里收拾行李，把他和宋皎皎的东西分开。他们在一起太久，7年的日子从未有过分离，不管是人还是物品，早就已经不分彼此的融合在一起，很难割舍了。可江逸晨现在要做的，却是把曾经粘合在一起的所有事物
都亲手一一断开。手机上弹出最新热搜，是魏淑兰要进组的消息。紧跟着，宋皎皎的电话打了过来：“哥哥，公司新捧的演员要进组，我作为总裁也要跟着过去，和导演还有几个投资商谈一下后续的合作。”说到一半，他的语气带了几分小心翼翼的试探：“剧组在外地，这几天我可能就不回家了。”令宋皎皎感到惊讶的是，江逸晨想都没想，就果断地答应了他：“好，你去吧。”说完，他甚至没给宋皎皎反应的时间，便毫不犹豫地挂断了电话。宋皎皎低头看着暗灭的屏幕，有些怔愣，他心里没由来地生出一阵惶恐，好似有什么事情要发生。正想着，魏淑兰笑着走到宋皎皎身边，一脸的讨好和殷切：“姐姐，多谢你愿意陪我来剧组给我撑场子，导演和其他演员都对我特别客气，没有看不起我是小演员。”他牵起宋皎皎的手，小心试探地摩挲：“姐姐，剧组安排的酒店环境很好，今晚我们……”原本助理走上前要跟宋皎皎说话，在看到魏淑兰的动作后，对他露出一个心照不宣的笑，转身退了回去。“宋总，难得小魏这么懂事，您就收了吧。至于江哥那边，有事我会帮您瞒着。”说您谈合作去了，没拿手机。听到江逸晨的名字，宋皎皎的眉头猛地跳了跳，像是触电般缩回被魏淑兰牵着的手。他的脸色倏然冷淡下来：“我没这个兴趣。别再自作主张，否则我会考虑换个助理的人选。”宋皎皎说完后，又看向魏淑兰，虽然说着安抚的话，但他的眼中却没什么笑意。“下次吧，我还是习惯一个人睡觉。”宋皎皎不知道的是，在他拒绝魏淑兰之后的当天晚上，江逸晨的手机上就收到一个陌生的好友申请。好友通过后，那边飞速发来一张照片：“江先生，你也是跟了宋总7年的人了，应该能察觉到宋总的心思不在你身上了吧？奉劝你还是早点退出，别不自量力地跟我争抢。”江逸晨点开大图，宋皎皎笑靥如花的模样映入眼帘。她穿得很清凉，又喝了些酒，脸颊红红的，侧头跟拍照之人说话，显得暧昧又亲昵。江逸晨知道发照片的人是魏淑兰，也知道他做出此举不过是为了挑衅自己，让他这个被宋皎皎厌倦了的旧人赶紧收拾铺盖走人，好给魏淑兰这个新人让位。江逸晨神情不明地盯着照片上的宋皎皎看了很久，继而嘴角勾起一抹弧度。情话果然是最听不得的东西。昨晚宋皎皎还双眼通红地抱着他的胳膊，哭着说他要跟他在一起一辈子，他永远都离不开他，也不会觉得在他这里受了委屈。然后在保证完的第2晚，宋皎皎便毫无防备地醉倒在另一个男人的怀里。他没对手机那头的魏淑兰回复，也没给宋皎皎打查岗的电话，只是默默地加快了收拾行李的速度。一连7天，宋皎皎都忙着在剧组里和魏淑兰打得火热。他会在微信上和江逸晨分享日常，会拍美食的照片给他，甚至看到路边的小猫小狗都要发给江逸晨也看看。看似很亲密无间，和以前没有任何区别，可他们心里都明白，差别大了去了。往常宋皎皎出差，1天晚上不打电话都不行，要江逸晨在手机那头哄着他才能睡着。但是这次，宋皎皎从来没主动给江逸晨打一个电话。在发现江逸晨没给他打后，宋皎皎也装作没察觉。2个人心照不宣的不提及。不同的是，江逸晨是出于疲惫，已然放弃，而宋皎皎是心虚。终于，
在第8天的早上，宋皎皎兴冲冲地给江逸晨打来电话：“哥哥，剧组的事情处理得差不多了，我准备回来了。今晚我们一起出去吃饭吧，想吃城北的那家日料了。”江逸晨看着收拾得差不多的家里，垂眸点了点头。当天晚上，宋皎皎下了飞机，直奔日料店。在包厢看到江逸晨的那一刻，他直接冲了上去，将头埋在他怀里：“哥哥，我好想你啊！我们还没分开的这么久过呢。你不在的日子里，我吃饭都不香了。今晚可得好好补回来。”宋皎皎自以为说的亲昵自然，低头在江逸晨颈间来回磨蹭，却没想到这个角度恰好让江逸晨看到了他后脖颈上的一抹吻痕，白皙的皮肤上那一抹暗红刺痛人的眼球。江逸晨笑意不达眼底，坐下后装作不经意地问了句：“剧组那边蚊虫很多吗？”在宋皎皎不明所以的怔愣后，他才又淡淡的抬手点了点他的脖子后面，这里有一抹红痕。宋皎皎手里的筷子瞬间掉在地上。明明屋子里看着空调，但江逸晨却清晰地看见宋皎皎额头上升起一层薄密的冷汗。空气中安静了几秒，继而宋皎皎有些僵硬地开口：“是啊，哥哥，剧组那边是南方吗？蚊虫很多，可能没注意被虫子咬到了吧？”江逸晨没揭穿他拙劣的谎言，低头为他换了双新筷子：“吃饭吧。”这顿饭宋皎皎明显吃得心不在焉，每吃2口都要抬头小心地观察江逸晨2眼，见他没有异常后才接着吃饭。曾经餐桌上热闹的氛围不在，宋皎皎不主动说话，江逸晨也不开口，2个人沉默地吃完了一顿饭。回到家后，宋皎皎主动换了身情趣内衣，躺在被子里等江逸晨洗完澡出来。他用手指解开江逸晨浴袍的衣带，有些讨好的想要低头吻上去。房间里升腾几分燥热，下一秒气氛却被刺耳的电话铃声打破。江逸晨瞥了一眼，联系人备注是舒兰。他抽身后退，避开了宋皎皎的动作，眼神淡淡的看向他。电话一直在响，不接吗？没等宋皎皎接起来，电话铃声停了。他如获大赦的松了一口气，刚要说什么，就听到铃声再次响起，并且这次是微信的专属来电铃声，和默认的不一样。这下子宋皎皎再也没法保持淡然，手忙脚乱地拿起电话往外走，还不忘跟江逸晨回头解释：“哥哥，可能公司有事找我出去接一下，马上回来。”说着，他故意装成不耐烦地在电话里应付着：“知道了，有事不能明天说吗？行吧，我尽快过去。”宋皎皎光着脚跑回来，连情趣内衣都没脱，直接裹上外套就要出门。“哥哥，公司有个加急文件需要去签，太晚了我就不回家了，在公司凑合一夜，明天我们出去吃饭，晚上我一定补偿哥哥。”挂断电话后，宋皎皎就一直忙里忙外地拿东西穿衣服，直到出门要走，他才注意到江逸晨始终没有出声，就那么静静地看着他，视线蓦地撞入江逸晨深邃的黑眸。宋皎皎的心慌张地漏跳一拍，他觉得有些不对劲。江逸晨的目光让他莫名心慌，但是很快江逸晨便自然地笑了出来，挥手让他赶紧去，别耽误公司事情。宋皎皎迟疑了几秒钟，反复确认江逸晨没有心情不好后，急匆匆地关上了家门。江逸晨目送他离去，没错过宋皎皎离开时眼中划过的一丝轻松光芒。他勾了勾唇角，抬手把手机上的小吊坠摘下。既然决定离开了，那便把所有东西都留下，原原本本的还给他。这次离开
宋皎皎很久都没有回来，他像是故意在逃避什么，消息不发，电话也不打，仿佛这样就能装作什么都没发生。漫长的7年中，江逸晨从未感受过这么寂静的时候。看着2个人的合照，他用指腹摸了摸照片上宋皎皎的脸颊，然后微笑着将另一边的自己撕掉。地上堆叠了很多相框，每一张照片都江逸晨都如此重复。等到最后一张合照撕完，他抬起头扭了扭酸胀的脖子，才发现天光已经大亮了。原来他和宋皎皎的照片这么多，要用1整夜的时间才能彻底处理完。江逸晨点了一把火，把碎照片全部烧掉。烧的时候，他注意到微信有好几条未读消息，解锁一看，发现是魏淑兰发来的挑衅信息。没想到吧，宋总不是来公司处理事务，而是在和我做烛光晚餐，他还夸我做的牛排好吃呢。信息后附带了2张照片，一张是宋皎皎举起红酒杯，微笑着朝他致意的，另一张是他双颊酡红，靠在沙发上相间半露的，都是男人。江逸晨自然懂得其中的暗示意味，不过他连眼皮都没眨一下，随手画出了窗口，又打量起屋子里的窗帘。宋皎皎喜明，他却喜暗，因此别墅内的布置都是暗色调不透光的窗帘。江逸晨打了电话叫人上门，把所有窗帘都拆卸下来扔掉，又好心地换了一批暖黄色的上去。屋子里其他的装饰也一样，只要带着江逸晨喜好风格的，通通都拿走，换上宋皎皎喜欢的。之后几天，江逸晨亲力亲为地盯着，把家里打造成只属于宋皎皎的风格。站在门口，看到家里再无他的一丝痕迹，江逸晨满意地勾起唇角。正巧这时宋皎皎打来了电话，连着5、6天都没能出现的他，或许是心虚到了极点，又或许是顶不住这样冷战的压力了，率先在那边服了软。宋皎皎的语气有些委屈：“哥哥，我在外面这么久，你怎么都不主动问问我，你是不是不爱我了？”江逸晨笑了笑，没有说话。在听到他低沉笑声的那一刻，宋皎皎的心瞬间揪了起来，一颗心7上8下，无比慌张。哥哥，你笑什么呀？我在和你认真说呢。江逸晨看着家里的新模样，似笑非笑地说道：“前段时间是我们的7周年纪念日，我给你的礼物你看过了吗？除了礼物之外，我还给你准备了别的惊喜。”宋皎皎愣了一下：“礼物啊？最近太忙了，我还没来得及拆，我今晚回去马上就看。哥哥，晚上你想吃什么呀？我去买菜，好久都没为你下厨做饭了。我记得你爱吃豉油鸡，我去买最新鲜的鸡。”“不用了。”江逸晨淡淡打断了他，没给宋皎皎喋喋不休的机会。他打算跟宋皎皎说清楚，今晚直升机就会来接他，他们以后就没有以后了。但是宋皎皎身边一直有人在说话，他无奈地看了眼咋咋呼呼的魏淑兰，在电话里抱歉地说：“哥哥，我这边有点吵，等回家我们再说吧，反正我马上就回去了，你想吃什么就给我发信息，我路上去买。”说完，宋皎皎没等江逸晨回应，便草草地挂了电话。江逸晨低头看着暗淡的屏幕，轻轻地笑了。晚上一起吃饭还是不必了，自己决定要走，没有吃饭的时间了。所有的行李都被快递员一一取走，贴上标签运到海外。江逸晨站在别墅外，最后回头看了一眼屋内，里面的风格暖融融的，和他7年前刚来时一样。那就好，真的很好。头顶轰隆隆作响，直升机带动一片风声。江逸晨抬头朝来接他的朋友挥了挥手，
直升机在别墅顶端降落，江逸晨毫不犹豫地上去。与此同时，买了新鲜蔬菜和现杀活鸡的宋皎皎开车回来，刚到别墅区门口，无意中抬眼看到熟悉标志的直升机，他瞬间瞪大了眼。下一秒，他看到江逸晨走上直升机的身影，油门猛地在这一刻加速到最大。宋皎皎疯了一样开车往里闯，他的心里慌乱乱的，好像即将有什么最重要的东西要失去，一颗心剧烈的跳动，快要冲出胸膛。可他还是来晚了一步，等他冲上别墅屋顶，他只来得及眼睁睁看着直升机从他头顶上飞走。直升机不断上升，别墅地轮廓在江逸晨的眼中渐渐模糊，但他却眼尖地看到了站在别墅屋顶上用力挥舞双手的宋皎皎。朋友见他沉默不语，拍了拍他的肩膀：“你们还没好好告个别吧？7年的感情说散就散，你真的舍得吗？”朋友问的这个问题，是江逸晨在心中反复询问自己过许多遍的。在决定离开的这半个月里，江逸晨不是没给过宋皎皎机会，他耐心地等了又等，想着只要有一次宋皎皎注意到了，自己不是没可能跟他重新开始。毕竟宋皎皎是江逸晨亲手养大的玫瑰，即使他伤害了自己，可江逸晨又怎么舍得让宋皎皎难过？但是可惜，宋皎皎让江逸晨一次次的失望了。这半个月的生活片段走马观花的在江逸晨脑海中一一闪过，最终他什么都没说，只是叹了一口气。这口气中有不舍，有沉重，也有释然。既然踏上了直升机要去往边境之外，那么便再也没了回头的可能。过去的种种，就让他们随风飘散吧。江逸晨在直升机上调节好了心情，宋皎皎却站在别墅屋顶上，迟迟不能平静。时间回到4个小时前，宋皎皎这几天一直没回家，江逸晨也没主动联系他，这让他心里始终七上八下的，觉得好像有什么事要发生。在一起7年，宋皎皎深刻明白江逸晨的脾气。他的占有欲极强，对待自己的所有，不管是人还是物，都要牢牢地把控在自己手里。像是这样许多天不联系的情况，这还是江逸晨和宋皎皎恋爱以来第一次发生，不，准确来说，这应该是第2次。宋皎皎猛地心头一跳，想起1个多星期前，他跟魏淑兰进剧组玩的时候，也是这么冷落了江逸晨，再也顾不得和魏淑兰调情。宋皎皎只想快点赶回家里，他也不知自己是怎么了，只觉得心头突突的跳，再不回家好像就真的要出事了。可是魏淑兰察觉出宋皎皎的心不在焉，故意在他要走时，又从背后抱住了他。魏淑兰的语气示弱极了：“姐姐，你能不能不要离开我？我还想再跟你待一会儿。我知道你马上就要去找江先生了，我明白姐姐最爱的人还是江先生，我不想要什么身份地位的，只想要姐姐多陪一下我。姐姐，你之前说喜欢我穿小狼套装，我戴狼耳朵和狼尾巴给你看好吗？求你再多陪陪我。”宋皎皎不可抑制地心动了一下，即使他心里对未来要发生的事有些忐忑和未知，但他仍然控制不住地把自己的目光投向了示弱求欢的魏淑兰。他承认，在魏淑兰身上，自己得到了巨大的来自上位者的快感。于是宋皎皎停留了，他转过身，轻柔地在魏淑兰脸上落下一吻，眉眼带笑。那你还不快去换衣服，让我看看你的小狼套装到底像不像真正的小狼。等宋皎皎食饱宴足，脸上挂着红晕的从魏淑兰家里出来时，看到头顶上灰蒙蒙的天空，
他才突然意识到，时间过去这么久，距离他打电话跟江逸晨说回家，已经过去2个多小时了。他想过找借口跟江逸晨说自己公司又出了事，因此才耽误了。可是要拨打电话的时候，宋皎皎又胆怯了，甚至带着一点厌烦。宋皎皎突然觉得自己好歹也是个繁星娱乐的大总裁，在娱乐圈有着说一不二的地位，当红的奶油小生魏淑兰都要伏低做小的讨好自己，怎么到了他江逸晨面前，他宋皎皎就要放低身份，乖乖的当个小猫朝他卖好？想到这里，宋皎皎又觉得回家也不用太着急了。他慢悠悠地哼着最新流行的歌曲，在生鲜超市不急不慢地穿梭着，挑挑拣拣买符合自己心意的食材。等到结账的时候，宋皎皎才想起来自己在电话中跟江逸晨说过要给他做最新鲜的豉油鸡，但是生鲜超市没有合适的，他就又开车去了市场，挑了一只又肥又大的活鸡。在等待老板杀鸡时，宋皎皎的思绪飘散，又想到了很多以前的事情。那时宋皎皎还年轻，她不会下厨做饭，在海外又吃不惯那些3分熟的牛排，长期下来，宋皎皎的脸颊都瘪了下去，本就瘦弱的女孩看起来更没肉了。迎着宋皎皎的大眼睛，江逸晨无奈地笑了，抬手摸了摸女孩的头发，算了，不喜欢吃就别吃了，等会回去我给你下厨做饭，做点中餐。宋皎皎欢呼雀跃，好爷，哥哥你真好，我最喜欢你了。说着，他大概是察觉到江逸晨对自己的偏爱和心软，又趁热打铁说道：哥哥，如果你能跟我回国，那我就更喜欢你了。国外打打杀杀在刀尖上舔血的日子太危险了，我真的不希望哥哥出事。我们回过去吧，我可有钱了，我养你啊，哥哥。被宋皎皎期待的目光注视着，江逸晨只是笑了笑，又揉了揉宋皎皎的头顶，没有说话。宋皎皎还以为江逸晨又在敷衍，不满地嘟了嘟嘴：小气鬼，骗小女孩的大骗子，什么时候才能陪我回国？你这个可恶的雇佣兵头子！大概是被江逸晨宠得脾气见长。宋皎皎说这些话时，一点都不掩饰自己的音量，明晃晃的让所有人都听见了。其他人都屏住一口气，生怕江逸晨发怒牵连到自己，却没想到江逸晨只是勾起嘴角笑了笑：行，随你怎么骂，我就是个骗小女孩的大骗子，可恶的雇佣兵头子，你开心了吗？宋皎皎被他温柔的目光注视着，有些不自在地瑟缩了下，低下头没再说话。他以为那件事就这么过去了，却没想到不久后的某一天，江逸晨收拾了东西，拖着行李箱走到他面前：皎皎，哥哥跟你回家，说好的事别忘了，哥哥身无分文，你可得回国后养我呀。宋皎皎惊喜地瞪大了双眼，回过神来，市场老板的声音在耳边响起：小姐，姑娘，你怎么哭了？宋皎皎下意识摸了摸脸，这才发现自己的脸颊早已被泪痕打湿，眼泪滴落在手心上。她有些狼狈地用衣袖擦了擦眼睛，转头看向老板：没什么，老板，鸡块好了吗？你一定要帮我弄得仔细一点，能不能先弄我的？我可以加钱，我要着急回家见一个人。老板见宋皎皎这么一个漂亮的女生落泪，本就心里存了几分好感，听到她恳求自己的话，连忙摆手表示不用加钱，自己会先处理宋皎皎的那份。焦急地等了半个多小时后，宋皎皎拿到处理好的鲜鸡，一脸感激地朝老板道了谢，随后也不打开后备箱了，直接把鸡扔在副驾驶，开上车匆匆离去。
老板亲眼见到宋皎皎把流着血水的鸡扔在兰博基尼的车座上，惊讶地瞪大了眼。等到宋皎皎的车开远，他才回过神来，感慨地说了一句：“小姑娘这副急匆匆的模样，这是要去见很重要的人吧？以我的经验来看，那人肯定是小姑娘的心上人。”宋皎皎承认，他自己后悔了。一想到自己之前竟然觉得江逸晨的爱太过沉重窒息，他就想退回到半个月以前，狠狠地扇当时的自己2巴掌。明明江逸晨是他一眼看中的男人，为了让江逸晨爱上自己，心甘情愿和自己回国。宋皎皎在边境之外待了大半年，有无数次危险都要降临到宋皎皎头上了，是江逸晨保护着他险之又险地避了过去。边境线之外，没有人类安居乐业的文明，有的只是一片血雨腥风和枪林弹雨。但是宋皎皎不后悔，因为在这大半年的相处之中，他用身体感受到了什么是毫无保留的爱。他亲眼看着江逸晨从一座冷漠的冰山变成柔软的棉花，将自己完全包裹了进去。无论在何时何地，江逸晨都是宋皎皎身边最温暖的依靠。许多个午夜梦回的时候，宋皎皎在想，他大概是再也离不开江逸晨了。有句话说得很好，尝试过野兽的爱，又怎么会甘愿回到软绵绵的人身边？江逸晨或许就是那个野兽，他迷人又危险，却让宋皎皎在明知前路渺茫的情况下，仍然心甘情愿地扑了上去，并且一直待在他身边。所幸宋皎皎的坚持终于融化了冰山，原本打算一辈子待在边境之外的江逸晨，竟然真的愿意金盆洗手，从此退回国内，跟他过安宁平稳的日子。离别的那一天，江逸晨手下的兄弟们都很不舍，但同时他们又替江逸晨开心，高兴他找到了愿意相伴一生的小姑娘。他们围着篝火吃烧烤，所有人又唱又跳，又哭又笑，大声地叫宋皎皎嫂子，拜托他好好照顾他们的大哥。宋皎皎当时是什么反应呢？他看着火焰中自己笑得灿烂的脸，觉得幸福极了。他想，自己这辈子终于能和江逸晨彻底绑定在一起了，愿他们这辈子再也不会经受分离，余生只剩幸福。回去的路上，宋皎皎把车开得很快，因为他的一颗心跳得越来越厉害。随着时间的推移，之前那种感觉有大事要发生的第六感就越来越强烈。终于，他忍不住闯了好几个红绿灯，不顾安危，一路狂飙到了家里。可是，在开到别墅门口的时候，宋皎皎震惊地瞪大了眼睛。他不敢相信眼前看到的一幕，那个挂着熟悉标志的直升机为什么会来到国内，又为什么会在自己家别墅停下？心中那个不好的念头快要跳出胸膛，宋皎皎再也克制不住，一脚油门猛踩，连续几个漂移之后，快速地冲进了别墅庭院。这次隔着车窗抬起头，宋皎皎彻底地看清楚了，江逸晨正踩着飞机降下的梯子，一步一步地往上走，没有丝毫的停留。而直升机内也放着江逸晨随身常背的旅行包，里面鼓鼓囊囊的，一看就是装满了东西。宋皎皎心中那个念头在强烈的叫嚣：江逸晨要离开你了，你竟敢出轨魏淑兰，这下好了吧？你恋爱7年的哥哥要弃你而去了。心中的声音有的在嘲讽，有的却在哭泣，还有的在劝他拼命挽留。快去追呀！江逸晨还没离开，你快点冲上去，还能抱住他，让他别走。宋皎皎，快点跪下来求他，江逸晨那么爱你，他一定会心软的。你只要求他，他肯定能再给你一次机会的。
或许是自己在内心说服了自己，宋皎皎猛地甩开车门，连关门都不顾上，3步做2步地冲上别墅屋顶。他甚至都忘记了自己不爱爬楼，别墅内其实是有电梯的，可能他也记得，但他却没心思再等电梯下行了。他此时只想拼命地往上冲，心中的声音在剧烈叫嚣：靠近一点，再近一点，宋皎皎，你一定要快点啊！你可以的，你能够把江逸晨再次留在自己身边。宋皎皎拼了命地往上跑，终于他冲上了房顶，来到了江逸晨站着的地方。可惜他的一番努力最终还是化作了白费，因为在他赶上来的时候，江逸晨已经登上了直升机，先走一步了。宋皎皎大口大口地喘气，整个人就像从水里捞出来一样，汗水湿漉漉地粘在身上，但他却完全没心思搭理自己的形象。沉重的呼吸宛如破旧的风箱，他浑身瘫软地跌坐在地上，不可置信地抬头看向飞远的直升机，他的嘴里失魂落魄地喃喃自语：哥哥，你为什么要走？你真的生皎皎的气了吗？哥哥，你生气了，打我骂我都可以，但你不要离开我呀！皎皎没了哥哥，会再也活不下去的。哥哥，皎皎不能没有你。宋皎皎挣扎着站起身来，不住地挥舞双臂，希望江逸晨看到后能升起一丝不舍，再次回到自己身边。可是他挥了又挥，等了又等，最后看到的却是江逸晨所在的直升机越飞越远的景象。这下子宋皎皎彻底站不住了，身体全部的力气都消失一空，无力地跪坐在地上。他低着头，肩膀剧烈地抽动。不知过了多久，宋皎皎才抬起头，迎着暗淡的夜色，能看到宋皎皎脸上星星点点的泪痕。原来在低头的很长一段时间里，他早已泪如雨下，怀抱着最后一丝希望。宋皎皎来到他们居住了7年的别墅，期望能在别墅内看到江逸晨给自己留下的东西。他的心里空落落的，他迫切需要汲取别墅中江逸晨的气息，以此来弥补自己空虚又冰冷的内心。可当他推开别墅大门时，宋皎皎却愣住了，他就那么呆愣愣地站在门口，久久地不敢上前一步，直到保姆来例行做饭，探头望向宋皎皎：小姐，您怎么不进门？在保姆的声音中，宋皎皎终于找回了意识，他用力抓住保姆的胳膊，像是落水之人抓住了一根浮木。宋皎皎的声音慌张极了，还伴随着浓浓的颤抖：张婶，家里的格局怎么变成这样了？原先的那些家具去哪了？还有窗帘，哥哥不是喜欢碧光暗色系的窗帘吗？谁把窗帘换成了暖色系的样子？保姆好奇地看了宋皎皎一眼：小姐，这些都是江先生让装修公司上门换的呀，就是前几天发生的事。宋皎皎不可置信地脱口而出：前几天？我怎么不知道？对上宋皎皎瑟缩的瞳孔，保姆才恍然大悟地拍了拍头，连忙道歉：小姐，前几天您一直在外面忙没回家，江先生又不让我们去打扰您，所以家里重新装修的事还没有人告诉您吧？但是解释完，保姆又笑眯眯地说道：小姐，您真是让人羡慕啊，年纪轻轻长得漂亮，能力又强，还有一个这么疼爱你的未婚夫。江先生以前喜欢暗色系，这不是也为了迎合小姐的喜好，把家里的格局都改成暖色了？要我说呀，江先生真是爱惨了小姐。保姆原以为自己的这番话能博得宋皎皎的笑脸，可让他没想到的是，他每说一个字，每说一句话，宋皎皎的脸色就惨白一分。到了最后，保姆收住话匣子的时候，
宋皎皎的脸上已经失去血色了，她咬紧了嘴唇，刚才好不容易止住的泪水又顺着眼眶滑落。宋皎皎眼睛红红的，有些委屈又绝望地注视着别墅内的崭新布局。过了很久，等到保姆都有些忐忑了，宋皎皎才开口说话。她的声音很轻，沙哑中带着破碎和颤抖，像极了被主人抛弃的宠物。江逸晨哪里是爱惨了我，他分明是恨我恨到了极致，对我失望绝顶。否则他又怎么会把家里恢复成7年前的样子，让我再也不能在家里找寻到属于他的一丝痕迹呢？一字一句地说完，宋皎皎像是失去了所有的力气。在心神俱动的剧烈打击下，宋皎皎再也撑不住了，疲惫地合上双眼，在保姆的尖叫中倒在了地上。落地的那一刻，他感觉身体好疼，可是他的心却比身体更加疼痛10000倍。这一次，宋皎皎无比清晰地意识到，自己摔倒的时候，再也不会落入江逸晨温暖又可靠的怀抱了。他怀着巨大的绝望和悲伤，沉沉地晕了过去。再次醒来，宋皎皎躺在病床上，怔怔地看着天花板，感受到他醒过来的动静。宋皎皎的表姐叹了一口气，走上前低头询问他：“我的小祖宗，你怎么把自己搞成这副样子了？你知不知道你眼底下2坨黑眼圈都快成熊猫了？医生说你主要是心情波动太大，再加上悲愤交加才晕过去的，其他的方面倒是没什么问题。说吧，又是谁惹你生气了？难道是你和你的江哥哥吵架了？”不提江逸晨的名字还好，一听到表姐说起江哥哥3个字，宋皎皎的眼泪又开始止不住的流。表姐看到她抽泣不止的样子，又是心疼又是慌张，连忙坐在床边拍打着宋皎皎的后背：“我的小祖宗，你快别哭了，你这样子让我看着真是害怕。一开始我看到你这2个大黑眼圈，还以为公司有什么事值得你熬那么多大夜呢，结果医生说你这是哭多了导致的，我都不懂得发生什么大事才能让你哭成这样。”听到表姐絮絮叨叨的碎碎念，宋皎皎哭得更厉害了，上气不接下气的肩膀耸动，她整个人都挂在表姐身上，像是失去了心爱玩具的委屈孩子。沙哑的声音伴随着哭泣，在病房中响了起来：“表姐，我和哥哥没有吵架，是我对不起他，我把他弄丢了。”表姐下意识就要维护自家人，她没好气地看了宋皎皎一眼，抓住她的手，耐心安慰她：“江逸晨一个大男人，他比你大3岁，跟你这个小姑娘计较什么？有什么事值得这么大阵仗的吵架？”宋皎皎愣了愣，她不愿意表姐用这种口气去训斥江逸晨，即使她心中明白，已经出了边境线的江逸晨根本就听不到他们在病房的这些对话。她有些哽咽地开口：“表姐，你不要骂江哥哥，这是不是江哥哥的错？跟他没关系，都是我自己做的不好。”表姐打断了宋皎皎的话，拉起她的手，看了不争气的她一眼：“宋皎皎，皎皎，你是个很耀眼明媚的姑娘，又是繁星娱乐的女总裁，你能不能表现得强硬一点？不要提一次江逸晨，你就表现出一次小女孩家家的这副样子。我真不明白江逸晨到底有哪里好，值得你这么去维护他。如果他真的好，那为什么你都生病住院了，江逸晨都没过来看一次你？”宋皎皎怔住了，想到以前自己生病时，江逸晨整日整夜不合眼地陪在自己身边，细心温柔地照顾自己的模样，他的心中就忍不住一抽一抽的疼。宋皎皎低下头：“表姐，你别再说了，真的不是哥哥的原因。”
表姐却觉得宋皎皎是恋爱脑上头，恨铁不成钢地看着她。那你倒是说说，到底是怎么回事？以至于你都生病晕倒了，在医院躺了1天了，江逸晨都不过来看你一眼。宋皎皎不想江逸晨再被表姐指责，也正想找个人倾诉自己心中的苦闷。闻言，她有些羞于启齿地看了表姐一眼，在犹豫了半晌后，她才用微弱的声音说道：“不是哥哥有问题，而是我犯错了。表姐，我背着哥哥出轨了。”这句话一出，饶是表姐有心帮亲不帮理，也被宋皎皎给硬控住了。表姐愣了好一会，才不可置信地看向宋皎皎，高声又问了一遍：“什么？宋皎皎，你说什么？你出轨了？你背着江逸晨出轨了？”说完，表姐像是失去了所有分寸，在病房里来回走了好几圈，最后没办法地坐在床边，颓废地说道：“那我真不知道该说什了。宋皎皎，我们宋家一向都对伴侣忠贞不二，我们的爷爷奶奶，我爸妈，你爸妈，哪一对不都是外人羡慕的模范夫妻？怎么到了你这里，你和江逸晨放着好好的日子不过，要去出轨呢？”宋皎皎听到表姐指责的话语，羞愧地低下了头，她的声音细若文瑞：“表姐，我也不知道自己是怎么了，有点是我突然觉得和哥哥的生活有些腻了，于是我就……”表姐高声打断了宋皎皎：“于是你就去出轨？”她也顾不得宋皎皎刚醒过来，身体还很虚弱了，直接用手指点着宋皎皎的脑袋：“我真想掰开你的脑袋，看看里面到底装了些什么浆糊。我还以为你是跟江逸晨吵一些鸡毛蒜皮的小事，他负气不肯过来关心你，结果你告诉我你是出轨了。”说完，表姐眼睛紧紧地盯着宋皎皎：“你跟我老实交代，宋皎皎，你出轨有多长时间了？你进行到哪一步了？”宋皎皎却把头埋得更低了。这一幕落在表姐眼中，她顿时心中有了数，气愤地用手指连着点了宋皎皎的额头好几次，才泄了力道，无奈地坐在床边：“完了，这下我也要站在江逸晨的那一边，过来好好骂你了。宋皎皎，出轨只有一次和无数次，我如果是江逸晨，我也不会原谅你，更何况你不止精神出轨，身体上也出轨了不少次吧？”宋皎皎刚要反驳，就看到表姐点了点她的锁骨处。表姐一贯微笑着的脸上全是严肃，眼神认真又失望，这里到处都是吻痕，一眼就能看得清楚。宋皎皎诧异地低下头，这才发现自己的锁骨处遍布了青青紫紫的草莓痕迹，这些都是她这段日子在魏淑兰家里留下的，只是她当时出门太着急，根本没来得及检查自己身上是否有不合适的地方。一想到自己顶着这些醒目的吻痕去了超市和市场，宋皎皎型身体就忍不住颤抖，胃里翻涌起一股呕吐感。想到自己和魏淑兰在床上和客厅缠绵的那些画面，宋皎皎竟是一个没忍住，当场吐了出来。她突然觉得前段时间饶有兴致的那些和魏淑兰的触碰，如今回过头来看，是令自己那么的恶心。宋皎皎低着头呕吐完后，眼睛眨了眨，只感觉一片酸涩。缓过精神来之后，宋皎皎从床上爬起来，去卫生巾洗了一把脸，看着镜子里自己憔悴的形象，宋皎皎有些嘲讽地勾起嘴角。不过是从江逸晨身边离开几天，他竟然有些认不出自己了。镜子里的女人强势又傲慢，眼神中透露着不加掩饰的高高在上，原本黑长直的头发也烫成了港风大波浪，搭配上了烈焰红唇和吊带长裙，显得可望又不可及。
这幅形象非常符合繁星娱乐女总裁的身份，但是宋皎皎却觉得自己曾经追求的上位者的感觉，好像得到了也并不算快乐。她讥讽地笑了笑，随手挂断了魏淑兰打过来的电话。大概是这些日子纵容的魏淑兰无法无天，她都要忘记自己是个什么身份了。在被宋皎皎挂断电话后，她竟然又锲而不舍地打了过来。宋皎皎厌恶地皱眉，直接把魏淑兰拉黑。这下子卫生间里总算清静了，宋皎皎得到了片刻的安宁。在卫生间草草地洗了个澡后，宋皎皎给助理打了电话，让他给自己送一身换洗的衣服。电话里，他特地跟助理强调要自己以前那种风格的。助理显然没反应过来，在那头愣了一下。宋总，您说的以前那种风格是什么风格？宋皎皎不悦地皱起眉头，说话的声音有些不耐。当然是哥哥喜欢的风格，这你都不懂的话，我看助理的位置也可以换个人了。说完，他不耐烦地挂断电话，打开手机联系人列表，径直滑到了曾经江逸晨兄弟们的那一栏。宋皎皎决定去海外，就算再体验一次边境线之外的战乱危险，他也一定要把哥哥给召回来。正在他想着措辞，打算一个个电话打过去时，病房外的门被敲响了。宋皎皎以为是助理来了，直接让他进来，却没想到话音落下后，进来的人不是送衣服的助理，而是一脸讨好的魏淑兰。姐姐，你生病住院了，怎么也不告诉我？还是前助理跟我说的，我才知道。宋皎皎还没说什么，一旁的表姐便忍不住了。她有些打量地看着魏淑兰，出言嘲讽道：“宋皎皎，你的眼光也不怎么样啊！我还以为能让你心动的人，肯定不会比江逸晨差多少，结果就这。”或许是表姐话里的嘲讽意味太明显，魏淑兰的脸上当即就挂不住了。她这段日子里顺风顺水惯了，有着繁星娱乐的宋总为她当靠山，魏淑兰走到哪里都是被人捧着的存在，哪里还受到过这种冷嘲热讽？魏淑兰面露委屈地看向宋皎皎：“姐姐，这是江先生的朋友吗？我不知道自己哪里得罪了江先生，让他的朋友也这么当着我的面奚落我。”他以为宋皎皎还会像往常那样把他当作需要保护的弟弟一样护在身后，却没想到宋皎皎只是冷眼看了他几秒钟，然后嗤笑一声：“表姐，你说的对，我也不清楚自己怎么就瞎了眼，错把榆木当珍珠。像魏淑兰这种货色，再来1000个10000个，也比不上我江逸晨哥哥的半点好。”被当众落了面子，魏淑兰的脸色瞬间变得惨白。然而这还不算什么，毕竟魏淑兰是从一众小透明里杀出来的奶油小生，在没受到宋皎皎的庇护以前，比这更严重的侮辱她都经历过。宋皎皎的这2句话，在魏淑兰心中根本不算什么。真正让她在意，并且让她感到惶恐的，是宋皎皎不再维护她的态度。魏淑兰心神俱动，强撑着没让自己的身形软倒在病房里。她挂上和曾经一样的讨好笑容，卑微地在宋皎皎面前扮演着下位者的角色。“姐姐，对不起，我没想到这位姐姐是你的表姐，我还以为她是江先生的朋友。总之是我说错话了，冒犯到了姐姐的表姐，我真的很抱歉。”说完，魏淑兰直接来了个90度的标准鞠躬，恭恭敬敬地弯腰对着宋皎皎的表姐，一副她如果不原谅自己就不会起来的架势。然而表姐宋冉什么场面没见过，她在娱乐圈里混得风生水起的时候，魏淑兰还不知在哪个角落摸爬滚打。宋冉定定地
盯着魏淑兰，如有实质的目光让魏淑兰有些心慌。就在她撑不住要开口时，宋冉却突然笑了出来，好整以暇地坐在椅子上盯着她。好啊，既然你想跟我道歉，那我便收下你的歉意。魏淑兰一喜，刚要站起来道谢，就被宋冉剩下的话给砸懵在了当场。宋冉不紧不慢地说道：“你想鞠躬，那你就一直弯着腰吧，就这么维持一天，不到24个小时，不许站起来。哦，对了，我得跟你说清楚，你鞠躬道歉的对象不是我，而是被你明里暗里讽刺的江逸晨江大哥。”魏淑兰下意识就要望向宋皎皎，希望他能帮自己说2句话。然而宋皎皎却说出了让他更加绝望的话：“未经我允许，便和前助理私下联系，打听我的行踪。”魏淑兰，给你几分颜色，你真是开染房了。既然你和前助理关系那么好，那我送你们一人一份礼物吧。魏淑兰心生不妙，刚想开口求饶，就看到前助理面带喜色地走了进来。见到魏淑兰鞠躬弯腰的姿势，前助理不明所以地上前拍拍他：“小魏，在这弯腰干什么？还不快站起来，让宋总看笑话呢！”说着，前助理转头看向宋皎皎，把手里的衣服递过去：“宋总，您要的衣服我带来了。”宋皎皎不想发作得太难看，维持着冰冷的面色，接过袋子里的衣服。但是低下头看到衣服的样子后，宋皎皎的火气直接冲上天灵感，只觉得铺天盖地的怒火快要把自己淹没。他用力把衣服连袋子摔在前助理脸上，破口大骂：“钱正浩，你是脑子有病还是耳朵聋了？我说的话你听不清理解不了吗？我让你拿哥哥喜欢的风格，你又给我拿这些性感吊带裙，是干什么？”迎上魏淑兰面色青灰的样子，前助理这才意识到不对，自己的自作主张是马屁拍错了地方。他连忙也跟着低头鞠躬道歉：“对不起，宋总，都怪我不好，我想错了江先生喜欢的风格，我这就拿回去换，我保证不会让您等太久的。宋总，您给我半个小时，我一定赶过来。”可是这一次，宋皎皎的忍耐到了极限，面对前助理一而再再而三的自作聪明，以及他私下跟魏淑兰勾结在一起，暴露自己行踪的不道德行为，宋皎皎冷冷地抬手打了人事的电话，找人事部经理接电话，告诉他前助理被我宋皎皎开除了，从现在开始，他不再是繁星娱乐的员工了。前助理猛地睁大了眼，浑身颤抖地跪下，跟宋皎皎求饶：“宋总，我错了，我真的知道错了，求您再给我一次机会，我一定不会再自作聪明了。您让我往东，我绝对不往西。”宋皎皎却冷哼一声：“你简直蠢笨如猪，钱正浩啊，你跟了我3年了吧？难道你不清楚哥哥在我心中的分量吗？竟然企图这些下三滥不入流的东西来顶替哥哥的位置，我看你是做梦没睡醒，白天都开始发昏了。”宋皎皎冷冷地说完后，目光又投射到魏淑兰身上，几秒钟沉默的打量，让魏淑兰的冷汗湿透了后背。她颤抖着开口，不敢相信这半个多月的温存竟然没能在宋皎皎心中留下一丝温柔的痕迹。“姐姐，我真的再也不敢挑衅江先生了，我老老实实做姐姐身边的小跟班，我不敢痴心妄想不属于自己的东西了。姐姐，求你看在我从前让你笑过那么多次的份上，你给我一条生路吧，我保证会伺候你和江先生好好的。”宋皎皎简直被魏淑兰不要脸的话给气笑了。她一个下三滥的玩意儿，是怎么有脸说出伺候自己和江逸晨的？也不撒泡尿看看他到底是个什么东西！闭嘴！
哥哥的名字岂是能从你嘴里说出来的？你还不配提哥哥。在魏淑兰绝望的注视中，宋皎皎拿起电话，继续和那边的人事部经理说道：“让负责魏淑兰相关的运营来一趟，繁星娱乐扶持魏淑兰的所有项目统统取消。”话音落下，魏淑兰弓着的腰再也维持不住，轰然倒在了地上。他不敢相信宋皎皎真的对他这么绝情，愣愣地注视着宋皎皎，希望他对自己还有一丁点的怜悯。然而宋皎皎的一颗心全都扑到了江逸晨身上，他根本不在意魏淑兰看自己的眼神，又或者说，即便是他感受到了魏淑兰的视线，在宋皎皎心里也只会觉得这视线黏黏腻腻的，让人恶心。跟表姐宋冉交代完公司的事，让宋冉帮自己坐镇一段时间公司后，宋皎皎急匆匆地办理了出院。他赶回家里，希望能找到有关江逸晨的蛛丝马迹。可是家里的布置就跟新的一样，比7年前入住的时候还要新，让他找不到一丝关于江逸晨的痕迹。宋皎皎满头大汗地把3层别墅都跑遍了，却始终找不到的一个江逸晨留下的东西。正当他看着陌生的家庭布置，绝望流泪的时候，他的视线突然注意到了床头柜上的相册。因为用礼物盒包装着，宋皎皎第一眼并没在意，但是他后知后觉地想到，江逸晨曾经在半个月前的7周年纪念日上跟他说，他为自己准备了一份礼物。宋皎皎的一颗心瞬间提起来，双手颤抖地打开缠绕在礼物盒上的丝带，映入眼帘的是一本江逸晨亲手制作的相册。还没打开，宋皎皎便将相册牢牢地抱在怀里，他用脸使劲贴着相册封面，用力地大口呼吸，企图在相册上找到江逸晨的气息。让他庆幸的是，这半个多月以来，相册一直礼物盒里密封着。宋皎皎真的从这上面感受到了江逸晨的温度。他贪婪地大口喘气，假装自己被江逸晨抱在怀里。不知不觉间，泪水模糊了双眼，宋皎皎哭得快要喘不上气。他浑身颤抖地翻开了相册第1页，只是一眼，宋皎皎便忍不住痛哭出来，悲怆难过的哭声穿透了整个卧室。第1页的照片正是曾经江逸晨和宋皎皎拍的第1张合照。那时江逸晨刚跟宋皎皎回国，周身的气势很是冷厉，与平和的国内生活格格不入。每次出门，路人总要多回头看江逸晨2眼，感觉他这副气势不像什么普通人。被看的次数多了，宋皎皎便笑着朝江逸晨说道：“哥哥，他们都觉得你是坏人呢，说不定他们觉得你是拐卖我的大坏蛋。”江逸晨温柔笑笑，没说话，纵容了宋皎皎的胡言乱语。宋皎皎却觉得还不够，他的玩心大发，伸出双手捏上了江逸晨两边的脸。哥哥，你笑一笑，你长得很好看，为什么不多笑笑呢？一边说着，宋皎皎一边在江逸晨面前露出一个大大的笑脸，笑容灿烂的让江逸晨心中颤了颤。宋皎皎凑上前，哥哥，你笑着对我说我爱你，然后我们拍张照片纪念一下呗。江逸晨其实在国外生活惯了，过的又是朝不保夕的日子，他很少微笑，也很少会拍照记录生活。在他看来，这些东西都是多余而无用的。像他这样的人，指不定哪天就失去了生命，就算是生前记录下来，又有什么用？也不会有人替自己哭泣。可是，在对上宋皎皎笑眯眯的表情后，江逸晨却不再这么觉得了。他的想法第一次出现改变。那一瞬间，他觉得享受生活、记录生活，好像也没什么不好。毕竟，他的身边
已经有了宋皎皎，过得也再不是从前孤身一人的日子了。于是，在照相机快门按下的那一刻，江逸晨没有看向镜头，而是回眸望着宋皎皎，绽放出一个帅气的笑容。同时，他轻轻地对宋皎皎说道：“我爱你。”宋皎皎哭红了眼，她哭得打起了嗝。换作以往，她一定要先调整好自己的状态，不让这种有损形象的事发生在自己身上的。可是现在，她却管不了那么多了。宋皎皎一边打嗝，一边吸鼻子，随手把眼泪抹在衣服上，一页又一页地翻看着相册中的照片。第1张是江逸晨和宋皎皎的初次合照。江逸晨在宋皎皎察觉不到的地方，轻声说着“我爱你”。第2张是江逸晨和宋皎皎搬来别墅后，他们2个人布置卧室的抓拍。宋皎皎站在窗户前看风景，而江逸晨在看他自己。第3张是江逸晨和宋皎皎去逛街，被路人小姑娘以为是隐藏身份的明星，想要看他们营业的纪念照。第4张是江逸晨陪着宋皎皎在公司大刀阔斧的改革，在宋皎皎最低谷的时候，耐心陪着她，把不经世事的小姑娘培养成雷厉风行女总裁的瞬间。第5张是宋皎皎趁江逸晨睡着，再偷偷亲她的睫毛。第6张是江逸晨生日，宋皎皎为他准备了特别的惊喜，邀请了他雇佣兵团队的所有兄弟，在游轮上举办的派对。镜头抓拍的那一刻，江逸晨的眼眸深深地看向宋皎皎，眼中有泪光。还有第7张、第8张、第99张和第100张。宋皎皎颤抖着看完了所有，在最后一页翻完后，他强撑着的力气也泄了下去，任由自己瘫软着身体嚎啕大哭。为什么？到底是为什么？明明我那么爱哥哥，我为什么想要尝试新鲜感和刺激，就背着哥哥出轨，让哥哥失望地离开我呀？宋皎皎跪坐在地上，拼了命地扇自己巴掌，他用了10成的力道，把自己的脸扇得红肿不堪，2个脸颊高高的鼓起，周围火辣辣的疼。但是宋皎皎却觉得自己身上的这点疼痛，比起当初带给江逸晨心中的伤害是远远不够的。他顶着难看的脸颊，仔细地收拾了行李，又拨打了江逸晨兄弟的电话。连线声持续了很久后，电话在那边终于被接通了。宋皎皎刚一开口就是哭腔：“洛钱，求你帮我把电话给哥哥，我想告诉他我后悔了，我真的不应该伤害他的，我想去找他回来。”对面的洛钱叹了一口气，无奈地拒绝：“不是我不想帮你，如果可以，我也想看着老大幸福。可老大回来后，就带着我们一群兄弟投入了作战区，转型当了战地记者。现在我们正处于被封锁的战区，外人根本进不来。宋皎皎，你一个娇滴滴的小姑娘，就别来淌这趟浑水了。等两军交战结束，你再来找老大吧，不然你来了也是给老大添麻烦。”然而洛钱说了一大堆，宋皎皎却只关注到了一句话：江逸晨进交战区做战地记者了。宋皎皎一瞬间泪如泉涌。很多年前，宋皎皎还是个未经世事的小女孩，还不用扛起繁星娱乐这一座庞然大物的时候，她也是有自己想走的道路的。宋皎皎和江逸晨躺在别墅的房顶上，两个人看着漫天的星星，自由自在地畅想：哥哥，我以后想当个美食博主或者美食记者。江逸晨低下头：为什么？宋皎皎天真烂漫地笑了：因为当美食记者可以游山玩水，吃吃喝喝呀，不仅能看各地的风景，还能走到哪里吃到哪里，这简直就是我梦中的工作。
说着，宋皎皎还补充了一句：“最重要的是，当博主和记者的自由度很高啊，可以带着家属一起去游玩和工作。到那时候，我就带上哥哥，我们看遍全世界的风景，吃遍全世界的美食，做让人超级羡慕的一对情侣。”江逸晨笑着揉了揉宋皎皎的发顶：“好啊，等到那时，你走到哪里，我跟到哪里。你是大记者，我是你的小保镖。”宋皎皎占有欲极强地补充了一句：“那也只能是我一个人的保镖哦，哥哥是我的。”江逸晨温柔答应：“好，哥哥只做你一个人的保镖，只陪着你，只爱着你，只和你永远在一起。”其实江逸晨是个极其话少的人，少到甚至让人觉得有些冷硬。可是，在宋皎皎面前，他总能不厌其烦地重复着那些幼稚的情话，愿意陪宋皎皎胡闹和开怀大笑。宋皎皎的心脏一抽一抽的疼，曾经的话语还历历在目，仿佛江逸晨温柔怀抱自己事情就发生在昨天。可一转眼，抱着自己的人却早已不见。宋皎皎再一次觉得，他在这个月里做下的事太过荒唐，荒唐到让他不敢回过眼去看，唯恐命运的回旋镖刺痛自己的胸膛。他哆哆嗦嗦地把相册收好，郑重又谨慎地把它锁到了保险柜中，又加了2层密码。而保险柜中的那些首饰，则是被宋皎皎随意地扔在梳妆台上。他又打来电话，让人调出江逸晨在家时的那段监控，去找被他丢走的家具都在哪里。新提拔上来的王助理跟完整件事后，语气沉重地向宋皎皎汇报：“宋总，当初丢掉的那批家具已经运去了垃圾场，再也找不回来了。”宋皎皎愣了一下，继而脸上挂着勉强的微笑：“没事，扔了就扔了吧。等我去边境外找到哥哥，带他回家后，我们再一起布置新的家。”随着他的话音落下，宋皎皎的眼睛也逐渐变得明亮。他不断地重复着要和江逸晨布置新家的话，仿佛这样就可以欺骗自己，江逸晨是愿意和他回国的。宋皎皎花了大价钱承包私人飞机，让航空公司临时开设一条航线，直接把他送到交战区附近。提着行李箱下飞机后，宋皎皎看着外面的景象，一时间愣在了当场。他身后站着10来个花重金请来的专业保镖，在看清交战区的满目疮痍后，饶是见惯了生死的保镖们，脸上也布满了震撼。为首的保镖队长看向宋皎皎，表情很是为难：“宋总，要不您还是回去吧，这里是中东地区，真的太乱了，您不应该待在这里。即便我们15个人加起来，也不能在这样的地方完全保证您的安全的。”其他保镖也纷纷点头，都在劝着宋皎皎回去，不要再以身涉险。但宋皎皎却制止了他们劝阻的话语，一脸坚决地说道：“你们不用再劝了，不找到哥哥，我是绝对不会回国的。”劝阻失败，保镖们只好小心翼翼地守在宋皎皎身边，如临大敌地保护着他。然而，宋皎皎这一行人还是引起了当地不少团伙的注意。即便宋皎皎穿着打扮都尽量简单干净，但他举手投足之间的气质就能说明他不是属于中东地区的人。15个保镖，再加上一个宋皎皎，在当地团伙眼里，就像是嗷嗷待宰的肥羊。还没进入交战区，宋皎皎这16个人便被许多团伙围住，要让他们交出手里的食物和钱财，甚至有的人还把主意打在了宋皎皎身上，扬言要这个漂亮的东方美人留下伺候自己。宋皎皎被保镖们围在中间，身形止不住的颤抖。他承认自己来得太过草率了，
中东地区的真实环境简直恶劣到用人间炼狱来形容也不为过。就算保镖们都配备了武器，宋皎皎还是觉得害怕和后悔。可是这后悔却不是后悔来以身涉险的找江逸晨，而是后悔自己没做足准备。他可能还没见到江逸晨，就要交代在这里了。战火一触即发的时候，宋皎皎闭上眼睛，有些释怀，又有些遗憾地握紧了手中的枪和刀。他想，自己和魏淑兰出轨过，已经不干净了。江逸晨是个占有欲极强的人，宋皎皎不能再让自己变得更脏了。如果保镖们没能保护自己杀出重围，如果他落入了这些匪徒的手中，那么就让他亲手结束自己的生命吧。这样的想法在心中慢慢坚定。宋皎皎在睁开眼时，眼中已经没有了恐惧，有的只是熊熊燃烧的意志。可是宋皎皎的想法注定要竹篮打水一场空了，因为在他睁开眼的那一刻，他看到了那个让他朝思暮想的身影出现在了自己面前。江逸晨和手下的雇佣兵们像是一群穷凶极恶的野狼，虎视眈眈地看着周围的那些团伙。在看清楚江逸晨的脸后，各个团伙的首领们都愣住了。有人用当地语言问江逸晨，他和身后的女人是什么关系？宋皎皎听懂了，抢先一步回答：“我是他的妻子。”一时间，整个街道都安静了下来。宋皎皎看到江逸晨的后背有些颤抖，在得知宋皎皎和江逸晨的关系后，一场即将爆发的危机就这么轻而易举地被解决。宋皎皎亦步亦趋地跟在江逸晨身后，伸手想要挽上江逸晨的胳膊，却被江逸晨上错开身体躲开了。宋皎皎愣了几秒，眼眶下意识变得红红的，说话的声音也带上了哽咽：“哥哥，我真的知道错了，求求你别不理我，我以后一定只跟在你身边，我不会再看别男人一眼，求求你了，哥哥，你跟我回国吧，我再也不会让你伤心了。”江逸晨没说话，只是自顾自地往前走，留给宋皎皎一个沉默的背影。众目睽睽之下，宋皎皎被晾在一边，他的脸上有些火辣辣的，像是当众被扇了一巴掌。他习惯性的就要委屈，可是在对上江逸晨那双深邃的眸子后，宋皎皎想要抱怨的话又憋了回去。他后知后觉地感受到自己不应该用往日撒娇的姿态对待江逸晨了。此一时彼一时，在以前，江逸晨是他的未婚夫，会无底线无条件地纵容着他。可是如今，江逸晨亲手扔下了他，转身和他划清了关系。如果想要挽回江逸晨，宋皎皎必须要和7年前一样，跟在他的屁股后面费力讨好，重新开始。想清楚一切后，宋皎皎攥紧拳头，吸了吸鼻子。他看向江逸晨的目光变得坚定，在心中默默给自己打气：“加油，宋皎皎，你可以的。7年前你能让哥哥为你停留，7年后你也一样，你一定能挽回哥哥的心。”宋皎皎想得很好，信心满满的抬起腿，重新跟了上去。然而计划赶不上变化。当晚吃饭的时候，宋皎皎端着碗坐在江逸晨身边，想要跟他说话时，江逸晨先一步开了口，他的头偏向一边，没用眼睛看宋皎皎，沉声说道：“中东地区太危险了，宋皎皎，你不属于这里，明天我会让人护送你回国。”宋皎皎在一瞬间红了眼，他声音颤抖地问出声来：“哥哥，你就这么讨厌我，连一天的时间都不愿意让我多待吗？”“哥哥，我真的知道错了，求求你原谅我，我再也不会背叛你了。”所有人大气不敢出一下，都端着碗低头离开，把空间留给宋皎皎
和江逸晨。宋皎皎也顾不得丢脸了，直接蹲下身子，以极其弱势的下位者姿态，拽着江逸晨的胳膊来回摇晃。他笨拙地将自己的脸凑到江逸晨手边，用脸颊轻蹭江逸晨的手掌。哥哥，皎皎错了，求求哥哥原谅皎皎吧，我保证这是最后一次了。宋皎皎讨好的姿态做足了，在其他人眼中，他足够可怜，也足够卑微。可江逸晨却抽回了自己的手掌，冷声跟宋皎皎划清了界限。宋皎皎，你回家去吧，我和你之间没关系了。我不信，哥哥，你一定是骗我的，对吗？我们怎么可能没关系？我是你的未婚妻，我们都准备结婚了呀！宋皎皎瞪大了眼睛，失声尖叫出来。他怎么都不愿意相信，江逸晨竟然真的能狠下心来，放弃和自己7年的感情。宋皎皎的眼泪又要流下来了。哥哥，求求你，我承认这半个月里，我对你有一点的厌倦。我突然想要去追求新鲜感，也想体验一次上位者的感觉。可是体验过后，我就后悔了。我发现自己根本就不喜欢。比起在外呼风唤雨的女总裁，我更想当窝在哥哥膝盖上的小猫，永远都听哥哥的话。哥哥，求求你了，皎皎不能没有你，皎皎真的会活不下去的。不等宋皎皎说完，江逸晨伸出一根手指，竖起在宋皎皎的嘴边，别再说这种没有意义的话。这是自从见面以来，江逸晨第一次用正眼看宋皎皎，他的目光深沉，又带着不能言说的爱意和伤痛。皎皎，你长大了，已经不是跟在我身后的小女孩了。你有自己的事业，有自己的社交，也有了自己的想法。就算没有我，你也能有属于自己的生活，你会过得很好，比我在时更好。和我在一起的日子里，你经常抱怨我太过强势，限制了你的自由和生活。回过头一想，或许真的是我的问题吧。不过没关系，皎皎，你已经找到了调节的方式，不会再被我的爱束缚了。随着江逸晨的一字一句落下，宋皎皎的泪水犹如泄了闸的洪水，无法停止地从眼眶中溢出。在来中东地区的路上，宋皎皎曾经无数次设想过，见面后江逸晨会对自己说怎样的话，是愤怒的指责，还是不屑的咒骂，亦或是冷漠的嫌弃。宋皎皎想过很多种，大都是不好的言语。他做足了遭受江逸晨惩罚和抨击的准备。他是先出轨背叛的那个人，理应付出足够羞耻又惨痛的代价。可他没想到，那些坏的话语和事情，江逸晨一件都没做。相反，他用和往常一样的语气，温柔又耐心地劝诫宋皎皎，就像从前他教导自己成长的那些日夜没什么分别。宋皎皎的眼眶更加酸涩了，他情愿江逸晨打他骂他，用羞辱性极强的言语指责他抨击他，甚至把他在所有人面前公开处刑，也好过像现在这般温柔地对待他。宋皎皎从心中油然地升起一股懊悔和悲伤的情绪，他觉得自己不配被江逸晨在这般温柔地对待。心里这么想的，宋皎皎便这么做了出来。他当场跪了下去，在江逸晨面前彻底放弃了身为人的所有尊严，宁愿当一只只知道讨好他的宠物小猫。他哭着用自己的头去蹭江逸晨的腿。哥哥，江逸晨，主人，求求你，别再扔下我。皎皎没有哥哥，真的不能活。江逸晨低头看着宋皎皎抛下所有尊严的动作，沉默了半晌，想说的话最终都化作了一声叹息。他大手微微用力，轻而易举便把宋皎皎提了起来，仔细帮他把身上的灰土拍干净。江逸晨按着宋皎皎的肩膀，让他老老实实地坐在凳子上，
别再胡闹。他深邃的眼眸温柔注视着宋皎皎，说出的话却不带半分怜惜和挽回的余地。皎皎，你长大了，我们结束了。如果说当初你迷茫无助，需要一个人来为你指引方向，教导你如何变得成熟，我很荣幸担当了这个引路人的角色。可是现在，你已经是能独当一面的女总裁了，这世上能让你烦恼的事情不多了，你不必再窝在我的身前，当一只乖巧的小猫了。皎皎，你有野心，也有能力，你能在众多亲戚手中保住你爸妈留下的公司，并且把它发扬光大，这足以证明你有多厉害。说到一半，江逸晨伸出手，轻轻捏了捏宋皎皎的脸颊。皎皎，回国去吧，中东地区不是你待的地方，在这里，你永远都不知死亡和明天究竟是哪一个先到来。而回到国内，整个娱乐圈都是你施展抱负的舞台，你会有属于自己的广阔天地。当江逸晨最后一个字说完，宋皎皎早已泣不成声。他真的好后悔，铺天盖地的情绪快要将他淹没，他觉得自己就像即将溺死的鱼。宋皎皎张了张嘴，却不知自己该说什么。相爱7年，他和江逸晨几乎快不分彼此了，以至于他对江逸晨太过熟悉。旁人听江逸晨的这番话，可能还会以为江逸晨旧情难忘，存了让自己挣扎的空间。可宋皎皎只觉得很绝望，也很痛苦。在温柔话语的背后，是江逸晨决绝的不会再回头的心。宋皎皎最终什么都没说，维持着贵妇的身形，让自己趴在江逸晨膝盖上，痛哭了一大场。江逸晨贴心地让人安排宋皎皎带来的保镖去休息，没让任何人看到宋皎皎脆弱又狼狈的一面。过了今夜，宋皎皎仍然是外人眼中光鲜亮丽的女总裁，她的尊严和荣耀，江逸晨会替她牢牢守护。第二天早上，宋皎皎是从江逸晨房间里出来的，对上洛钱揶揄的眼神，宋皎皎也开心地笑了笑，一扫之前的郁闷。就在昨晚，她哭得放肆，江逸晨没有丝毫不耐，始终抚摸着她的后背和肩膀，为她顺气，又为她贴心地递上纸巾。等她缓过气来，看到令自己朝思暮想的江逸晨的脸，宋皎皎的情绪突然又绷不住了，悔恨的情绪真的要把她淹没。宋皎皎从没像现在这样想要杀人，她想把曾经常出轨、寻找刺激的自己凌迟，千刀万剐在过去的回忆当中，感受着江逸晨把自己提起放在床边坐好。宋皎皎的鼻子一酸，没忍住又红了鼻头。她着魔似的看着江逸晨为她铺床的动作，一个念头鬼使神差地涌上心头，如果能再次和江逸晨有身体上的纠缠，他是否会愿意重新给他一次机会，为自己停留？这么想着，宋皎皎脱光了所有衣服，从背后抱住了江逸晨。他用光滑柔软的身体贴紧江逸晨的后背，贪婪又委屈地嗅着属于江逸晨的气息。宋皎皎的眼泪落到江逸晨的肩膀上，他的声音哽咽颤抖，却带着饱含勇气的邀请：“哥哥，我们坐吧。哥哥，皎皎真的想你了，皎皎后悔了，求求哥哥再给皎皎一次机会。”宋皎皎哭得泣不成声，伏在江逸晨肩头，语无伦次地说着求饶的话。他热情似火地吻上江逸晨的后颈，试图用身体挽留住他，让他为自己停留。然而回应他的是江逸晨清冷的眼神。江逸晨转过头，双手按住宋皎皎的肩膀，不让他再胡乱扭动。他的声音无奈，却又带了不容置喙的严肃和认真。江逸晨眼眸沉沉地看向宋皎皎，
这是他第一次眸中染了怒火，说话的语气也带了薄怒。宋皎皎，谁教你的用身体挽留男人？这是第一次，也是最后一次，别让我再看到你这么作践自己的举动。宋皎皎愣了愣，没想到自己的动作会引来江逸晨的怒火。他不敢说这是从魏淑兰那里学来的。之前的半个月里，每当自己对他没耐心时，魏淑兰总会用新奇的东西来蛊惑自己留下，其中有一大半是穿了各种动物套装的身体。宋皎皎的沉默被江逸晨看在眼中，他的眉眼染上些许怒火，捏着宋皎皎肩膀的双手也更加用力。他目光冷冷地盯着宋皎皎，看着我。熟悉的命令语气让宋皎皎全身战栗，不等他大脑思考，他的身体便先一步做出了反应。宋皎皎的目光伴随着江逸晨的话语，听话地粘在他的脸上。江逸晨见他这副本能反应的动作，也怔住了。再次说话时，他的语气温柔了些许，按捺下了心中汹涌的情绪。宋皎皎，不管你是不是繁星娱乐的宋总，不管你是什么身份，你都要记住，你的身体是属于自己的，不属于任何人。以后的日子里，你会有新的男朋友，会有形形色色的人出现在你身边，可我希望你能记住，不要试图用自己的身体讨好任何人。你的身体很珍贵，你只需要取悦你自己。随着江逸晨的话音落下，宋皎皎的眼泪骤然奔涌出眼眶，他拼命地摇头，否定江逸晨刚才的话语。不是的，不是这样的，哥哥你说的不对，我以后不会再有新的男朋友了。哥哥，我只要你，我的身体只为你打开，我不会再让除了你之外的任何男人出现在我身边了。宋皎皎的语气急促，仿佛慢一秒钟，江逸晨便会从自己眼前消失。他痛苦又脆弱地低着头，眼泪止不住地往下流，一滴滴滚落在地板上。江逸晨看到地板被晕染开的深色痕迹，到底是叹了一口气。他没再说什么，把宋皎皎抱在怀里。皎皎，老大原谅你了。听到洛钱询问的话，宋皎皎愣了愣，下意识想到昨晚他被江逸晨抱着抵足而眠，幸福的微笑洋溢在宋皎皎脸上。他高兴地点头，对，哥哥原谅我了。等交战区解封，他一定会跟我回去的。洛钱惊讶地瞪大了眼，随即挂上释然的笑容。也是，能让老大一次次放弃底线的人，也只有宋皎皎了。快乐的心情一直持续到早饭结束。或许是昨晚睡得太晚，自从吃完饭后，宋皎皎便一直没精神。他朝江逸晨撒了撒娇后，又回到房间里睡觉了。随着房门关闭，外面的氛围骤然一变。洛钱用不赞同的眼神看着江逸晨：“老大，你真要做得这么绝吗？皎皎知道了会恨你一辈子的。”面对洛钱的劝阻，江逸晨却眼都不眨一下，吩咐他们去执行。洛钱张了张嘴，在接触到江逸晨的眼神后，终究是没开口。宋皎皎在甜蜜中醒来，她美滋滋地想着，等交战结束，她要回国给战区的孩子们捐款，改善一下他们的生活环境。江逸晨是因为她才去当战地记者的，她要用这种方式替宋皎皎完成曾经的梦想。宋皎皎一开始就知道，在昨晚听到江逸晨的亲口承认后，更是觉得心里甜甜的。她想，哥哥果然还是最爱自己的。结果下一秒，表姐宋冉的声音将宋皎皎从天堂拉回了地狱。皎皎，你醒了就快起来吧，这2天我帮你处理公司的事，快累死了。既然你回来了，那我今天就不去公司上班了。宋皎皎猛地愣住了，怎么会？难道他还在梦里没醒？
不然表姐怎么会出现在自己身边？可是下一秒，睁开眼睛后，熟悉的场景令他快要窒息。这分明就是重新装修过的别墅，只是睡了一觉的时间，他竟然从边境线以外回到了自己家里。宋皎皎瞪大了眼，不可置信地看着表姐宋冉，对上她噙着泪水的绝望双眼。宋冉原本想编出来骗他的谎言，又回到了嘴里咽下，最后说出来的是江逸晨留给宋皎皎的话。宋冉模仿江逸晨的语气，一字一句地认真说道：“皎皎，我们的故事已经走到结束了，不会再有未来了。我会在边境线以外，用另一种方式延续自己的生命，而你也会在国内有属于你的广阔天地。我们原本就应该是两条平行线，只是因为一些偶然才短暂的相交。现在偶然结束了，我们也应该回到属于自己的人生。我让其他人都删了你的联系方式，我的号码也换掉了，以后不用再打电话发信息，也别再来找我。你知道的，皎皎，只要我想，你无论如何都找不到我的。别再为了我费力气，去迎接你崭新的人生吧。在未来，你的故事会很精彩。”宋冉复述完最后一句时，宋皎皎早已哭成了泪人。30年后，宋总，公司的事都汇报完了，您还有其他？眼前的女孩年轻又活泼，一双大眼睛灵动娇俏，说话的声音清脆好听，让宋皎皎仿佛看到了当年的自己。他打断了女孩询问的话，从总裁的位置上离开，按着女孩的肩膀坐了下去。在女孩忐忑的注视下，宋皎皎微笑着鼓励她：“思逸，你把公司打理得很好，已经有能力坐稳总裁的位置了。”宋思逸脱口而出：“可是妈妈，你也还年轻，为什么要让我当总裁？明明公司是在你的带领下不断扩大规模的。”宋皎皎摇了摇头，低头看向办公桌倒影中的自己。他抚摸着自己眼角的鱼尾纹，却并不因为岁月的痕迹恐惧。他微笑着看向宋思逸：“不，我不再年轻了，我已经老了。”宋思逸反驳：“妈妈不老，你永远都年轻。”宋皎皎只好换了种方式跟他沟通：“那如果我说，我想早点卸下身上的担子，去弥补年轻时的遗憾，这样，思逸，你愿意接替总裁的位置了吗？”宋思逸愣了愣，想起自己名字的含义，又点了点头。这次他没有再不舍，而是笑着送宋皎皎离开的。宋皎皎收养了他20多年，把他从弃婴抚养长大，又撑起了整个繁星娱乐的重担。如今宋思逸长大了，他能够让宋皎皎放松下来，去寻找他想念的那片云了。海外落日大道，宋皎皎在一家复古格调的酒吧门前徘徊了很久，看到他来回转了好几圈，一个年轻的金发小伙走上前：“美丽的东方太太，您是想进来喝一杯吗？”有人热情邀请自己，宋皎皎终于有勇气踏进去。刚一进门，在看到吧台的第一眼，眼泪就模糊了宋皎皎的眼眶。他后知后觉地摸了摸脸颊，发现早已被泪水打湿。刚才招呼他的金发小伙走到吧台，自然地说道：“爸爸，来了一位美丽的太太，她和您一样是东方人呢。”背对着门口的男人闻言转身，却发现门外空无一人。金发小伙疑惑地挠挠头：“哎，刚才他还在这呢，难道是又走了？”江逸晨垂下眼眸，声音听不出喜怒：“或许吧。”宋皎皎几乎是逃一样的狼狈飞回国内。回家的第一天，他就生了一场大病。过来医治的家庭医生看到他的情况后，无奈地摇了摇头：“胰腺癌晚期。”宋思逸的泪水瞬间夺眶而出。在最后的日子里，宋皎皎谢绝了所有人的探望，
他早知道自己病了，最后去落日大道的一趟，也不过是为了弥补年轻时的遗憾。如今看到江逸晨有了孩子，他的心也能彻底放下了。想到跟江逸晨的曾经，宋皎皎浑浊的双眼中绽放了前所未有的光芒，然后下一刻，飞蛾扑火般熄灭。他走了，别墅门外前来吊唁的人很多。江逸晨站在很远的地方，没有上前。金发的尤安疑惑地问他：“养父，死去的人和你很熟悉吗？”江逸晨一怔，为什么这么问？尤安愣愣地指着江逸晨的脸：“因为你在哭啊。”江逸晨后知后觉地摸了一把脸，一直沉默了很久。等所有人离去后，江逸晨走上前，将一个泛黄发旧的吊坠轻轻放在宋皎皎的棺椁上。那是30年前，宋皎皎跨越战火纷飞的交战区来找他时带着的，自己曾经放在别墅里的吊坠。出于私心，江逸晨在宋皎皎睡着后，偷偷地把他留下了。如今物归原主，就让他陪着他好梦安眠吧。回到落日大道，尤安不明白这一路上自己的养父为何一言不发。直到第二天，他去叫养父吃早餐时，发现了躺在床上双眼紧闭的江逸晨。那一刻，所有的疑惑好像都解开了。尤安为江逸晨举办了葬礼，把他的骨灰带回国内，葬在了宋皎皎旁边。原来那天养父探望的是他爱了一辈子的爱人啊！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故事。大家有什么想说的、想吐槽的，欢迎在下方评论交流。也更希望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故事内容。